不要养蜜袋鼯，真的千万不要养一对，特别是单身狗，养一只不就好了，干嘛非要养一对，整天看着拖门亲亲抱抱不难受吗？亲完脚又亲脸，看着就来气。老公亲老婆，亲完了老婆又去亲老公，看他一副陶醉的样子，是不是特别想拆散拖门？你看老公都被亲烦了，都开始咧嘴了，此时此刻的你是不是有点幸灾乐祸？来呀，干架呀，别动了，搞得我都烦死。你以为拖门一定会大干一场，结果拖门马上又和好了，又开始亲亲抱抱了。再不相亲就苦瓜啦，今年还没脱单吧，去年也是单身吧，单身狗当的久了，很快就没人要你啦。